二认识，好在就是那时候我大二认识，所以后来我大四被退学啊。为什么会发生学运？就是因为我大二的时候认识了这一批人。那时候我们会爆发学运，因为美术系怎么会搞学运呢？其实是他们这一批人帮我们的。那我们这批人就是说他们这批人啊，其实后来全部都是进到民进党的，就是里面体系去，然后去当国会助理。对，那个时候，比如说我大四被退学，是谢长廷帮我们开记者会。为什么谢长廷能帮我们开记者会？就是因为我们那时候的一个学长啊，就是这个社团的学长，他是谢长廷的首席国会助理。那跟他一起的呢，是一个叫沈发会的，就是现在在选戏子的那个立委。等于说他们就是都是在学校搞学运，然后他们也想从政的话，那时候怎么可能去国民党呢？一定都是去民进党。所以我这样讲就是说，你就大概知道说，我可能我的政治的启蒙或是缘由就在于这边。但是其实我不太会讲，就是因为我觉得我谨记着我们老师的算提醒吧。可是你爸爸不是军人嘛？我觉得是这样子啦，一个时代，整个时代可能就是说它的局限就在这边。我想我们可能也有我们的局限，我们观看的局限。我父亲他当然有他的一个背景什么，或是你想想看嘛，就是说，也许你们很不屑，可能像龙应台写什么大江大海什么的，可是你要想说他写的那个啊，我看了我就觉得我父亲就是这样子经历过的啊。你说他人不支持国民党吗？对啊，那种其实，那你会有内在冲突吗？因为其实不会啊，自己的家庭背景跟你学生时代，我觉得那算是两回事对，我觉得那个是不一样的事情。好，那个可能先暂时搁着，如果等他有想到再讲。所以你们刚才讲到什么单一选区2票制啊？我上一届我还是立委的候选人。你是立委候选人？对啊。好像是我印象中是有参选哦。好像有。好像你是哪一区？北投吧。那个潘汉生同一区啊。谁？潘汉生信义区不好意思，对。罗基亚。喂。挂断，没关系，那个一个通路打开。所以这个因缘就是我刚才讲到，就是我那时候在学校就是认识那些异议团体，那他们后来都投入到民进党的那个从政系统里面嘛。那我那个学长是第三社会党，我上一届是代表那个第三社会党。对，那我们那个学长就是他就是待在民进党里面嘛，那他其实是等于是要被培养的一个接班人，但是他就是很年轻嘛，就是他才56年次的但是就是很被看好啦。那他表现其实也很好啊，因为有一次我去找那个黄信介的墓嘛，他就跟我讲说，因为我就写那个记录啊，他就说那时候黄信介下葬的时候他是代表就是拿那个党旗要覆盖黄信介，他是拿那个党旗要给那个就是要覆盖那个大佬们，对，所以他说那个时候阿扁刚选胜总统嘛，但是还没有正式就职，他说那个总统府里面就有人叫他要怎么折那个旗子，什么等等的，对，那你想想看，他会被赋予要拿那个党旗要等于说他就是很被看重嘛。但是后来就是那时候阿扁啊，就贪污什么等等的嘛，民进党里面也很乱，就是价值很混乱。我们那个学长就看不下去了，我想他就是一直还保有那个理想性格，所以他等于就是退党，然后组了一个第三社会党。他自己组。对，他就很惨啊，就所有的资源都没有。我记得那个时候他还在犹豫的时候他也是这样子吃饭，他就说他这个举动是政治自杀。那现在看来的确是啊，他如果说想要继续发展什么等等，他没有必要做这种举动。那
为了要有政党票啊，政党票要有10个区域立委，就比如说什么士林区啊、中山区啊，你要那种区域立委，所以要凑10个人啊。那我就是那10个人头啊，所以我对这个是没兴趣，但是我会成为立委候选人，就是因为要去凑那个10个区域立委的人头这样子。那就只是因为他传个简讯说你在哪一区，你可以当候选人吗？你是北投区嘛？对。我信义区。信义区。对对对。那个时候我没有拒绝，是因为怎样？我是什么料啊？对，他会找上我就表示我们学校找不到人了。那我想说那时候学运的时候他帮忙，欠他一个人情，好吧？那就这个时候还啊，麻烦呢。我要去开什么政治现金的户头啊，然后你一登记为那个候选人，那个警察马上就来拜访，然后那门口还挂一个巡逻箱这样子。要保护你的防卫。对。你为什么是信义区？那我家就信义区啊，我老家就在那边啊。是哦，你老家在哪里？就永吉路啊。是哦。哦。我就是我如果是老台北人，我就是我小时候是松山区啦。是啊。后来就变来变去就划成信义区了这样。哦。我就是松山那边的人这样。好，所以说那时候你看那时候我被退学嘛，然后我觉得我人生很大的一个转折啊，就是说你说解严啊、野百学，那是整个我们台湾社会。如果是我个人的话，就是罢课这样，对，就是学运我就被退学这样。你其实你知道，那文化大学是非常非常标准的国民党控制之下的大学。我在罢课学运，你就看到那个他们那种党国或是党校是在怎么运作的，你会非常非常痛恨这整个的一个共犯结构这样。那不要说这个，那我去当兵啊，对，也是被受这样的磨难啊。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对不对？你当兵一定被列为黑名单的嘛。对啊，你这个要讲很多故事啦，我他妈今天讲不完啊，或者你们也不一定有兴趣听啊。被折磨的有点惨啊，就是我最常讲的就是，每次我听到大家在说当兵多辛苦啊，等等的啊，我都不讲话。那我真的问到我就说好吧，我也不讲我多操了，我只要讲说我当兵前我完全不知道什么是跑步啊，也没有慢跑什么，也没有运动习惯啊，顶多就喜欢散散步。那我退伍了，我可以跑马拉松，你就知道我当兵怎么一回事了。对，就是这样子。那就说蛮曲折的啦。那时候我们还要当2年，所以我那2年被调了好多单位什么等等的，就是因为学运的黑底这样，所以是非常非常非常痛恨。可是其实是这样啦，就是说我比较少讲，是因为我觉得越来越觉得政治好像个人觉得是一时的啦。与其在这边讲这些你说我也当过立委候选人啊什么的，虽然我是完全没有竞选啊，对，才拿300多票，我觉得不容易这样，因为我完全没有扫街，没有什么任何活动，还能拿300多票这样，因为我家人还不到10票啊，对不对？所以你家人全部都投给你？那是一定要支持啊，可是我家人也不过算一算也才3、4个、5、6个这样，也没几个人啊。所以你从我那得300多票就知道很多赌蓝票或是还是什么票。不是要缴保证金之类的吗？所以我们那个学长他现在就是没办法再继续做第3受养，就是那时候他把他的积蓄他去借了200多万，全部都投。对，你看光是保证金10个区立委就一个要20万，对不对？对，就200多万然后就一去不回。对，300多票你怎么拿回那个什么？回那个什么补助金什么的，因为你超过一定的比例就一票就补助多少钱这样，然后那个保证金也退回来嘛，对。是因为我觉得我觉得我想在我的专业上做，我觉得比较踏实啦。不过这个是每个人的价值观啊。我倒觉得我可能我做明信片啊什么的，虽然很小啦，可是我觉得我做那个还比较实在。因为你像我就觉得我不断强调，我觉得我的个性就是到40岁，可能慢慢了解自己是怎样的人，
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喜欢我自己是那种比较细水长流的人啊。那或者是我最近想到一个名字就是滴水穿石的人，对，就是我觉得我可能比较是那种人，而不是那种很一时的绚烂这样子，然后很有影响力，就那种我觉得我倒不是那样的人。那所以可能讲那些我觉得你说像《时代》杂志，我觉得他就讲出我心里面的话，他就说不论是小英或是马英九，他对于统独根本都没有作用。这个我想这个报道有没有看到啊？我觉得的确大概也是这样吧，因为人家《时代》杂志会这样子写，因为他那个撰稿人一定不是对啊，他应该是见多识广的人啊，而且他不会像我们就是只看到我们台湾本身嘛，他是全世界这样看，他会这样讲应该不无道理啦。那大家都想毕其功于一役，哎，我看我自己是觉得大概我不会这样做这样的期待啦，哎，所以这也就是我不太会，一来就是我们老师的提醒，二来就是我觉得我对政治的看法大概现在是这样的。其实大家期望越高可能就失望越高了。你不论你是支持蓝的绿的你这个礼拜六一定有一方会很痛苦这样子。那你一方其实你很高兴我看在我看来很虚幻的，我感觉是蛮虚幻的啦。你说那时候阿扁当选，我那时候在裕达教书啊，那个办公室里面那个老师，我是兼任的啦，在那个休息室这样，就老师说，那阿扁当选了，我们也没有跳到海里面啊。对，但是你说台湾就真的独立了吗？没有，也没有啊。那阿扁自己都说不可能是啊。其实就是你人生这样经历，我是觉得我就不抱持任何期望。当然会很爽啊，就是说有时候政治参与也是一种发泄，一种爽。可是我觉得我现在的年纪不需要这些了啦。对，当然我觉得我还是会对政治有看法。所以其实如果你真的要讲我觉得坦白讲，我为什么会答应我们学长要当候选人？一方面是真的是要还人情啊。二方面，我觉得我蛮欣赏他，就是说，你看他真的敢政治自杀，为了一个新的理念，他第三社会就是要超脱蓝绿嘛，所以他的标志是青苹果，对啊，青苹果啊，但是你看也是没办法，就是现实嘛，政治的现实，资源的现实，他就你看他现在也是负债累累啊，对，那也跑去做文创啊，对。好，那所以关于政治大概就是这样子。那这些就是你的对政治的这些思考，对你的作品的影响。所以其实我大学的时候其实都是很直接批判的，就是甚至有一阵子我做很多关于这种政治，对，所以因为那时候我被退学，然后搞学运罢课。那看到我们那种，我刚才说到我们那种党校啊，然后结合外面的媒体打压我们、控制我们。对，其实我觉得我对那种权利啊，我觉得我可能比同一辈的人更早亲身去看到或是体验到。那刚好我当兵的时候我当兵刚才也是稍微提到，就是说有点辛苦这样。那最后我终于在一个部队这样落脚下来了，就算定了，就不会再被调来调去或是踢来踢去的时候。好，那时候在高雄，那刚好我们那个营区就是说是那种日本的营舍，很破旧对，那个我不知道你们新训中心，反正就是那个是很破旧的一个营舍。那我很辛苦，因为我这种有黑底的都是在我们最基层的连队，就最近的连队就勤务很多什么的。那刚好那个时候就，对，我们那些都是龙蛇杂处。那有些人就苦中作乐啊，就锯那个什么竹子啊，做存钱筒。你如果在好的营区不可能，怎么可能随便让你砍树啊什么的？啊，那时候我们就是反正那个营区很烂嘛，就锯那个龙骨啊，做烟灰缸啊。那时候我就觉得我们这些弟兄们太闲了，是不是？